黄沙未解人情险，爱慕身如落网寒冷。君如不是负心人，代数忧愁千万种。念他名医危难长啊，盼望似飞花玉坠怯寒风啊！十王稍后在庭前，待眼先将喜讯来传送。可怜啊，可怜田舍荒芜，只剩得一员弱妹。哦，原来你弱无之伴坐着一个老婆婆，想必定是小玉的娘亲老安人钱阿了。请问客官到此何为？请问这可是圣业荒凉园啊？正是。我有放小玉其人。小玉吗？老安人，草木夫尚有逢春之日，嘉陵落尚有转运之时，你莫非见这田舍荒芜，胡把哭声一宗无？老身数十年来都未曾在人前喊过，今日小女病危之际不幸言意，只是朝一制当归，晚一制当归，分明是盼那当归之人归来呀。老安人，那当归之人归来啦。正为中无田海力，且学无良自有无天分啊！秀罗，你回来了。小玉呢？小玉呢？小玉，小玉，当归犯嚟啦！当归犯嚟啦！系当归之人归来矣。是，我真系老糊涂咯，笑容，笑容，笑容。他当运要天千台为幸功，思谁？小玉妻，系十罗换你呀、啊！三载隔别难忘两远方，只令爱妻病太沉重。小玉妻，十罗翻嚟啦！胆寒勇光，重结烟茶悲地方，三载不回，他空莫念。罗，若虽能治病，为甚可解忧？一场结发夫妻，奉上一杯，也就是了。
小玉妻，望你饮过此杯，就算失落，向你陪玩，不是啦。明如星，君是丈夫。